姐妹们，胖胖的话是甲流哈，他一直高烧是38度多、39度这个样子哈。这个的话是传染的，因为他爸爸整天出去哈，来来回回的跑，然后他爸爸是第一个，我是第二个，所以说胖胖肯定是跑不掉的。所以说现在他已经是甲流的。他现在目前的话喝的有是美林，还有一个就是奥司哈韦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IDP， 之前都是给他喝1袋的，现在都是给他喝2袋了哈，增强他的一个自护能力。目前胖胖还伴随着咳嗽，就是那种咳得很闷的那种声音哈，给他贴的还有这个止咳贴啊，还有一个好用的东西就是这个耳温枪哈，这个耳温枪的话它是可以1秒出结果的，用的时候你就直接放在耳蜗这里。听到滴滴的声音，你就可以拿出来了哈，显示的很大哈，这个比我们用那一种体温计要好用多了，因为有的孩子他也不愿意去夹，而且的话呢要等个好几分钟才能出结果，咱们这个的话1秒钟就能出结果，带的有这个小夜灯，比如说晚上的时候，是不是？你摸着孩子有点烫有情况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去给孩子量，所以说这个的话它真的很好用。这个家中必备，我之前买的时候是159买的，现在的话呀有活动。双12的活动99就可以去买，而且给咱们送的还有电池哈，真的很实用。现在的话能尽量别带孩子出门就别带他出门了啊。如果说我们家里面的人出门的情况下，也戴上口罩啊，以防万一。真的这个甲流太严重了。